Baby Tiger， 快来订阅我们吧！危险的兔子车。兔子车干得好，不愧是我最伟大的发明。去把城市搅乱，让他们看看我有多厉害！哈哈哈哈！雷克警长，站住，不许跑！我命令你马上停下！你严重扰乱交通秩序！讨厌的超级汽车又要坏我好事！哼，想得美！试试这个。什么？怎么变多了？糟了，这下怎么办啊？呼叫指挥中心！是雷克警长，请问你需要支援吗？街上出现了许多兔子车，我需要帮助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装甲消防车高迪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哈哈，兔子车搞破坏，快快把它抓起来！后勤车哔哩呜，一张大网抓住你！抓到了！兔子车一二三，跳上跳下满街跑，消防车最无敌，大大水炮砰砰砰！抓中了！受伤了。完成救护。你们别得意，兔子车接着变。兔子车又变多了，大家加快速度。别管，看我的。兔子车真奇怪，长长耳朵跑得快。无人机空中飞，发现目标追追追。加油！兔子车鬼子侠。从不见了，救护车飞得高，轻轻松松全找到。兔子车数量多，跑来跑去还长过，这边追那边追，一起追起来包围，全部搞定，合作愉快。讨厌的超级汽车，我还有更厉害的发明，你们等着啊！危险的山洞。恐龙化石一定就在附近。就是这里。
哇，找到恐龙化石了！怎么了？哎呀，不好！救命啊！啊，怎么回事？我被困在山洞里了，快救救我！猴子教授，我们马上就到。哥哥，是时候召唤超级汽车啦！嗯，没错。调皮的挖掘机，超级汽车出动！出发吧，挖掘机，调皮的挖掘机，向前冲，挖掘机。我们快出去吧！小心！幸好大家都没事。可是出口被堵住了。这里的氧气越来越少了，我们必须快点出去。是时候升级了，超级汽车，升级！最强型坦克，铁臂挖掘机，想挖豆腐，有趣又轻松。敲石头想变魔术，请大声欢呼。全都不见了！哎呀，走错了！再来一次吧！挖掘机手臂多，一二一二三，寻找出口挖呀挖，马上就到达。什么障碍都不怕，我有大铲子，嘿嘿，隧道挖呀。真是太谢谢你们了。小意思小意思。啊，挖掘机呢？我在挖洞洞。别挖了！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打败垃圾军团。我垃圾怪复活了，我要让整个城市充满垃圾，哈哈哈这是什么？好可怕啊！啦啦啦啦啦，哈哈哈哈。
平台出击。污染城市，污染城市。这是怎么了？可恶的垃圾军团正在污染城市，我们必须马上行动。召唤超级汽车。爱美的垃圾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嘿，哎呀，怎么会有这么多的垃圾呀？太脏了吧。哼，竟敢嫌弃我们，兄弟们集合，一起攻击。轻功轻功，垃圾臭烘烘，反其腐烂，鸡蛋在发霉。嘿嘿嘿，轻功轻功，垃圾臭烘烘，电池污染，塑料袋飞上天。你们别嚣张。这就完了吗？兄弟们，再次进攻！进攻！进攻！啊，好可怕呀！垃圾车，你快想想办法！垃圾的数量实在太多了，我也没有办法。我有办法，看我的！超级汽车，升级！强形态，分类垃圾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出发！蓝色、绿色、灰色、红色，我们都是垃圾车。玻璃、塑料、金属、报纸，全部装进蓝色。对，交给我。剩饭、剩菜、果皮、蛋壳，通通装进绿色。OK。生气，看我最后一步攻击！臭气臭气，弥漫空气，垃圾垃圾污染环境。一二三四，全面出击！臭气臭气，全部都清理！包围包围，困在原地！垃圾垃圾分类清理！哎呀，我完蛋啦！收工！多亏了垃圾车，城市又变美了。保护环境要做好垃圾分类，不能随便乱扔垃圾哦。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调皮的小宝宝。贝勒虎、开心虎，妈妈出去一下，你们要照顾好小宝宝。放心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小宝宝呢？刚才还在这里的。在哪呢？糟了，小宝宝不见了。别着急，我们召唤超级汽车来帮忙。
大力士吊车，神奇的搅拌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熊宝宝，小宝宝，小宝宝，好调皮的小宝宝，最喜欢躲猫猫，找来找去找不到，它到底在哪里？哦，小宝宝有危险！大力士吊车来救小宝宝，伸出长手臂，轻松的吊起。小宝宝不要乱跑，快快跟我回家。哦，调皮的小宝宝，爱大哭爱大闹，不要玩具和蛋糕，什么都不要。看我的，水泥搅拌车，带红小宝宝，转动大滚筒，变出了水泥。看我来变魔术，漂亮城堡出现了。哦，小心！有了，我们来跳舞逗小宝宝开心吧。嗯。小宝宝，小宝宝，不要哭。大吊车晃一晃，打个子，搅拌车转呀转呀转，小宝宝小宝宝一起跳，抬个手晃晃小脑袋，小宝宝小宝宝真开心，和超级汽车一起跳舞。汽车并肩战斗，失控的赛车，热身完毕，今天的状态非常好。是吗？福特，你怎么来了？哼，当然是要挑战你了。来吧，看看谁的速度更快。切，谁怕谁。什么事了？智能跑车福特失去了控制，情况紧急，我需要支援。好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过速赛车，
警车，超雷达警车，雷克，大力士吊车，玛丽，超级汽车出动！大家分头行动，避免碰撞发生。好。停下，十字路口有危险，轰隆隆速度太快，小心别撞到，哐哐哐伸出手去拦住路口，不要冲，大钩子甩一甩呀，轻轻吊起来，谁来帮帮我，怎么停也停不下，谁来帮帮我，我也好害怕，让我来帮你追上你，让我来帮你，不要再急急。不好，前面正在施工，我们要掉进去了。我来帮忙。滴滴，警车来了，发射大网拦住你，向后退，用力用力向上拉呀拉，快坚持不住了。哐哐哐，吊车来了，伸出手臂勾住你。慢慢的把你吊起，现在安全了，我得救了。谢谢你们救了我。你没事就好。嘿，福特，我们的比赛还没有分出胜负呢。来吧，比赛继续。你还是先修好自己再说吧。